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非常感谢2021腾讯娱乐白皮书颁给我的年度品质男歌手这份荣誉。这份荣誉是属于所有听过我唱歌、喜欢听我唱歌，然后包括所有幕后能够愿意帮助我，让我有机会被听到的所有老师们，所有我们一起共享的这份荣誉。然后也希望自己能够以后唱更多好的作品去陪伴大家。然后我觉得也希望大家所有人都像我的歌里面唱的一样吧，时时刻刻记得要光亮你自己，在深流时代做不息的浪花。周深请笃信一个梦发行2年了，你学会眷恋着人间了吗？我推荐周深的一首歌曲吧，这首歌曲莫名的就能带给我们力量。这首歌曲就是《请笃信一个梦》，发行2周年了，你们还记得这首歌吗？有时人的呼唤声因你向前走，时看通透，内心始终笃信爱与温柔。是周深为电影《姜子牙》演唱的片尾曲，这首歌曲温柔细腻，融入了天籁的童声，还有周深的清澈歌声，将影片中的人物背后曲折的历程演唱了出来。正如周深唱的一样，幸好你从未疲惫选择停留，小九坚韧勇敢，从未畏惧命运的坎坷，但小九又是渴望家和温暖的，她外表坚强，内心却柔软，与现代努力拼搏的女性颇有共鸣。而周深的演唱让歌曲充满了画面感，大家不自觉的就在脑海中有了自己的形象，与现实中平凡的我们一样，为梦想而努力拼搏，即使头破血流也不愿放弃。只要我们内心始终笃信爱与温柔，就会有好的事情。的眼眸才将世事看通透，内心始终笃信爱与温柔。周深的歌声总是能给我们带来温暖、力量和希望，在无数个颓废的夜晚，总是他的歌声陪伴。他的歌声中有一种大爱，能够戳中我心中的那根弦，所以听他的歌曲，我总是忍不住的想哭。一首《春风化雨》的歌曲，只有周深唱出来，才有足够的说服力。正是懵懂的眼眸，才将世事看通透，内心始终笃信爱与温柔。有时候会觉得他的经历，他的选择会让这句话更有说服力。迎向那被黄昏染红的天边，划揣着来世的梦，走向今生的终结，就这样渐行渐远。直到他也经历了无数的质疑、污蔑和谩骂，但是他依旧选择了相信爱，选择善良，所以才有了这么多温暖而有力量的歌曲。最后三句，终于开始学会眷恋着人间，让我破防了，为歌曲也为自己。笃信一个梦发行2年了，你学会眷恋着人间了吗？为什么会用这个标题呢？还是与这首歌曲有关。
或许生活会有各种各样的挫折，会让我们有时候觉得不可留恋，可是大多数的时候日子都是美好的。比如听周深的歌曲，正如这首歌，周深清澈的歌声娓娓道来，唱出了平凡的梦想与笃定的坚持，就是给我们带来了温柔的力量。